走，出门玩喽。啊，火车对对对，嘟嘟车有泰国特色。嗯。走啦！猜去吃什么？我一点都不好奇，反正给吃就行。看到什么吃什么。太好养了，给吃就行。啊，那个也到了，这个的。这张卡 ，Enjoy your car，Thank you。开吃，开始。要要吗？嗯，好吃的，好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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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知道这个肉丸做的很好。这个要不要再给你？我感觉不够，真的好吃。嗯，它这个东东好吃，酸甜刚刚好。最后来点餐后的甜点。嗯，好吃的。Hello。多悠闲，跟这个城市一样悠闲。你像我原先开面包店的时候，有一些60多岁的两夫妻，每天在那个江边逛，拉着手逛完来我店里买几个面包回家。你看着好像是最淡淡的幸福，但其实又是最浓烈的，对。生活中最普通的事情，过出来的色彩是有意思的。这是接下来你要找的吗？这是接下来你要找的吗？对啊。走，拜拜，拜拜。第一次跟我握手的时候，你的衣服也很长，是这样遮的。是的。我知道。正好那天直接先感觉我还有点不好意思，有层衣服还挺好的，刚刚好。嗯。之前我说，如果是谈恋爱的话，走在外面希望是手牵手的，他也记在心里，还是我蛮感动的。每天就多一点点，多一点点，是的。顺利的在递进，顺利的在解锁，解锁。好。哈哈哈。我的栾老师，我们下车喽。好的。请开始我们今天一天的主菜。哦，你看那个长颈鹿，哦，在外面，那个在里面，哦，不止一个。这脖子好短哦。哦，这里还有。对，这个才是长颈鹿。那几个还是小的应该。哎，这好可爱。你要不要跟他合个影？不，太远了，太远了。好。
可以。哈哈。哦。Hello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。他到底听哪种语言 ？Hello。嗨，你为什么不理我？他是就很酷，他一点都不想。他是就。一点才不是。你摸一下，这只就。哦，好舒服啊！你看他头都歪着，理都不想不理我，可不可以摸一下嘛？嗨。Hello， 摸一下好不好 ？Hello， 摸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啊。好，我们好。这么密吗？你确定？他好倔，他真的是就。就一点都不想理我。对呀，我跳舞给你看，你不要生气。哦，好乖哦，你看看。好可爱啊 ！Tiger。哦。哈！上面嘿，咚哒哒咚哒哒咚哒咚哒咚。哇哦！小马达它一句为一。哇哦！这个小嘴巴，哦哟，比火烈鸟的小马达都厉害。有小伙伴在吗？我们会顾及大家的一个状态。2个人我们就。你的项链好好看，先生，哪里买的？自己买的。东东晚上哪里来的？这是争取回来，抢的。对，抢的。2个人我们就很坦诚，非常享受2个人一起的这种状态。Enjoy 吧。哈哈哈！1、2、3，来了，上。哇，小心啊！我很享受这种阳光，就只要不要把我晒得那种痛啊难受，我很享受。有这阳光，有这个可爱的动物们。对，还有王老师，这是重点。王老师有多重点？那王老师肯定是重中之重。就是体重很重的重是吧？进来。Hello。Hello。能摸一下吗？啊，太好了。哦，看一下，哦，它扯掉了。小板。对，这样关系。好。戴上去啊。OK， 你搭我肩。你是怕不怕？你在我不怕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就，我是完全不怕。手打开。OK。开心。追老板。I think I'm falling. OK。想看一下那个项链啊，对。我们2个的这种状态跟感觉一直在升温。在那么一个近距离的接触下，也是有情不自禁比较亲密的举动吧，完全就是谈恋爱啦，很甜蜜。你要不要穿我这个？没事，因为我觉得光脚很舒服。OK，
哎呦，小心！有没有？等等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小螃蟹什么的，是吧？小心滑倒啊！哦，这个太好看了，我一定要走到前面去。那我们真的到前面吗？你需要我的手吗？你需要我的手吗？需要我的手吗？稍等啊，我先穿上我的。看看能不能走。好，谢谢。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小贝壳啊，对，好多贝壳哎。我帮他站起来，我们就是牵了手继续几秒钟，我们有点心理嘛。这次分组的2个男生我还是蛮满意的，因为对我可能照顾会多一点。这样，我觉得我可以。OK， 我觉得我可以。OK， 要的话我就在你旁边。好，你在旁边。我当时一直在帮着他拍一些比较有文艺感的影片，心情是美好的。再走下去，我们要进入滩涂了。对，罗非，你可以用我的相机这样拍吗？应该挺好看。可以啊。继续走。哎，它这个每一个洞里面是不是都会有螃蟹之类的？继续走。烫死我了！我这个下去，我的左手不错。从哪可以直接上去吗？不能。哎，这么大的海螺！哎，你脚底下有个海螺。罗非对马琴已经非常明显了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再争取的必要了。哦，好看，好看！我也站这边，帮我拍一个。OK。咱俩换一下，他帮我也拍2张。OK， 当正常的走路啊。对，我这样撩裙子。OK。还不错，橘色的灯光很美。我觉得，当你放下一份执着以后，你只要想开心，你走到哪里跟谁都能开心。我自己就要让我自己开心。原来这就是赶海啊！我的天哪，做梦一样！林先生，好玩啊！哇，好美啊，好美啊！你踩到了海，是不是很舒服呀？你的舒适区。对啊，
我们的桥头海峡就是这样的一片海，看不到边的。哇，就这样游啊！对啊，就这样游啊，慢慢游才能看到边啊。我无法想象，天哪！当兵的时候就每天这样。让我敬仰的男人，让我敬仰的男人。在非常漂亮、安静的海滩的边上，我坐在白马上，然后木木牵着马。我觉得只是在电影里看到的桥段，我都不好意思和小伙伴们分享。那他我们一起他就。哎呀，太可爱了！这里还有只狗。L， 再来个小的。有 LOVE 不是，是王嘛 ，W 嘛。 W 呀。对呀。哦，0哦。好了。哦。啊，突然一下子也有点被戳到。哎，女生大家都喜欢这样的一种浪漫吧。嗯。感受海风。此刻没开。1、2。那个感情的点到了那个位置，就自然的流出，没有想那么多。不单单幸福甜蜜，而且终生印象深刻。这一天在华欣的这些行程，觉得哇天哪，是出乎我的意料和想象，梦幻到极致。真的就感觉好像和木木，就不是说好像因为你们只认识那么短短的时间，怎么有那么浓烈的强烈？我觉得就是不一样，人和人之间，就一切都是非常自然，全方位很信任、很踏实这样的感觉。